这个是，这个水怎么有气味？好臭啊！这个水，这个是在排水吧？这个是排水还是抽水啊？不知道。那边有一个船，大型的船过来了。这个能过吗？这个船？哦，好像是可以过。这个船还蛮大的，这个船。你看这个水的上涨，这个刚好这个船可以过。如果说再往上涨一点的话，这个船应该是过不了的。这船好像说里面是空船啊，没有运东西。这个是我第一次看到有这么大的水，原来没有淹水的话，下面是有一个楼梯的，就是下面这个可以走下去，这边走下去还有蛮深的。现在水发这么大，你看一下，这个水是有点气味的，这个水。这个是连着长江的水，这应该是三峡大坝泄洪以后上涨的水位吧。是有火车经过的啊，有火车经过的，这个桥就是走火车的，这是第一次看了。都被淹了，前面这个栏杆已经被淹了，应该这个下面的话，下面应该还有一个栏杆也被淹了吧？上面还有个监视器，看见没有？这么大的水！这个是有人在这边钓鱼，好像是。前面一个船它已经沉了，这个是个船，它已经淹了。前面这个马路上面走路的话，已经被淹了，淹的还是比较深的。这个水，我看一下。这个水位都，这个前面这个栏杆是下面应该是可以走人的，结果之后这里都被淹了。这个水不知道涨了多少米啊！这上面没有这个刻度啊。刚才看到这上面是走了个火车的，你看这个水都淹到这来了。都已经淹到了这个人行道上面来了。这上面的话是一个堤，这个堤的话大概有个5-6米吧。这个人行道与这个堤上面大概有5-6米的高度。今天武汉的话还是在下雨，现在停了。未来1个星期的话都是雨。这个他没法看这个水位呀，我是没看到这个水位这个刻度。又来了火车客，这里面应该是有很多鱼的。
这个水好像是不是很干净，就是都是那种黄水。哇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哦，这个是蚯蚓。我看到了前面有这个这个巡逻的，好像是巡逻的吧，应该是那个船。看见没有？前面是个白色的船。这应该是巡逻的吧，巡逻的船吧。可能你们不知道这个水的高度有多高的这个程度啊？你看一下前面这个树的最顶端，只露出了一点点水面，前面也是的。我们再看一下前面，前面也是的。前面这是一个大树的这个，只露出来了一点点。这个前面的话，前面你看一下前面水中的那个，这个树现在已经都被淹了，只剩下一点头了。你看一下旁边的这个树，这个不好判断这个淹了有多深。从这个序的看的话，这个树的下面应该是可以走人的，所以下面一层的话是已经被淹了。这是最上面一层，这个人行道上面就是一个5、6米多高的这个墙了，然后就没有了。对面的话，我看一下对面吧。对面这个水好像更低一些，去前面看一下吧。师傅，这个鱼多不多？里面有时候能钓几条，有时候没有。哦，这个今天不好钓鱼是吧？有时候好钓，有时候不好钓。哦，这边应该蛮浅吧？应该不是很深。是个滑坡啊。那下面层应该还会走人是吧？原来。这边可以走人了。哦，下面是可以走人的。对呀。这个我确定了啊，这里面水排出来的是有气味的，这应该是个排水的孔，很臭这个水，很臭这个水，这个应该是马路上面的排水的马路水。看这有人在钓鱼，对不对？那个人应该是钓到了一条大鱼吧，应该是。这个旁边应该是蛮危险的，这个斜坡很滑。他们应该都是会游泳的人。